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Catherine， 欢迎回到频道。那我们今天呢，来继续我们的《摩影视频四平民百万富翁》系列。那我们就来继续吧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上次我们那个邪恶地精真的是不识好歹啊，好心给你那个什么派，结果你不要。哎，等一下，他怎么消失了？啊，他们要瞬间移动了吗？我看一下哦，邪恶地精，我在这里了，有个邪恶的。哎，等一下。他丢种子给我们啊，这个对不对？什么种子包啊？这个是季节性的秋天种子包。这两个开心的地精丢两个种子包给我们，这个是季节性的春天种子包。可是种子包没有说很好吧？我不知道啊。这是有个邪恶的，好心给你吃东西，你还不领情，怎么办？我好想踢他哦。要踢吗？上次你们说直接卖掉更赚钱是不是？我看一下哦，假设我们直接卖掉多少，直接卖掉才200亿哦，那也没有很多啊。对啊，直接卖到200亿而已。好，那我们踢好了。好，我们来踢地精哦。你完蛋啦，谁叫你静着不吃吃罚酒，你不要怪我，这一切都是你逼我的。大家看这一只一脸无辜的样子，其实还最邪恶，超级邪恶，深藏不露啊，你真是的。好，你完蛋了。好，那我上来了，来吧，我们踢地精，快点快点，我们跟地精杠上了，你休想逃走。来啊，我们上呢，开始踢爆他。第一只，哇哇哇哇，怎么说爽快感呢、啊、哇，我们上也好开心啊，踢爆超开心的。哇，这么多邪恶地精，我们看一下这只怎样。这只是赶场的吗？这只好可爱哦，这只是那个啊，那叫什么？哇哇 ，CEO 地精被我们踢爆了。好，这一只哦，我们再来哦。啊，哇，超多只的死神地精啊！天哪，它暗示我们什么？好，踢这只，来来，踢这只，踢爆它！哇，就有点爽快感，好好笑哦。好，来隔壁这只。隔壁这一只你逃不掉的、啊，哇哇，哇，好，没关系，再来，最后这一只，我们再来踢一次，来吧，上，把你这些天累积的怨气全部发泄在他们身上，还有吗？最后一只，好，就这里踢掉哦，最后这一只，希望最后这一只给我们很多钱钱呐、啊，你逃不掉的、哦。邪恶地精，哇！还有吗？没了吗？上好开心啊，真超好笑的。哦，没了。哇，他们真的太邪恶了。好，顺便把这个再弄坏一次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好了，这季节种子包我们收收，在踢爆他之前，他给我们的。他觉得我很邪恶。没有，这些都是他们逼我们的。好，我们挖一下吧。我摸一下，看一下这里面有没有什么值得收藏的东西。他给我们什么东西啊？这是什么？什么卡片？15块，好，卖掉。还有什么呢？这个水晶，水晶价值多少？60，超不值钱。还有呢？鸡蛋，不是鸡蛋了，这叫做复活鸡蛋。好，卖掉吧，没有很想要。哎，你想我卖掉吗？然后这个呢？奇怪的怪兽卡片。哎，等一下，其实怪兽卡片我不应该卖掉了，因为之后小黄金长大也许可以玩吗？啊，算了，不要了。邪恶地精留下的卡片感觉不值得留着，可是什么被诅咒的卡片那类的，我们看一下哦。这个被诅咒卡片到底是什么样子呢？我们看一下哦。这是什么蝎子吗？这是什么长臂猿？长臂猿的怪兽对打机的卡片，好，我们不要了，这卡片被诅咒了，我不能留给小黄金，太危险。好，这个挖一下，然后我们申请倒装卖掉吗？卖掉好了，50块而已。然后剩下的东西呢，我们丢到我们资源回收桶，捡垃圾人生 Part 2。好，这拿过来啊，垃圾还可以回收30元的，物超所值。这一坨呢？这一坨还没有挖起来，这一坨也挖一下。然后已经挖完的，我们就卖掉哦。已经挖完就卖掉，这坨也是，这坨得先卖掉。还有什么漏掉的吗？这里，这个先卖掉。
这什么东西？黄玫瑰。好这一坨，好这一坨，太好了。好，需要你来修一下了，修一下洗手台。所以这一期我们地精到底提宝就有赚多少啊？上次我们提宝地精不是赚了6000多吗？超夸张的。这一次呢，这次我们赚多少？我忘了看了，我忘了看开始我们到底有多少钱了。好，这鸡蛋留着吗？那鸡蛋留着好了。好，那我们需要你来修理一下了，把这个修理。因为上次我们已经花钱直接换新的了。就又被邪恶地精弄坏，这次不想花钱了，一定要上修一下哦。哇，小王精生日要到了，他说小王精快长大了，要不要帮他办一个生日派对呢？哇，怎么这么快啊？小王精默默都要长大了，我感觉我都还没有看过小王精幼儿的样子，幼儿时候这么可爱，还不舍不得他长大哦。哇，我们双超级脏啊，家政服务的概念，好，赶快弄一下吧，家里超脏的。我看一下哦，有没有什么东西没弄干净？这个已经弄干净好不好？这个洗手台呢，我们先清一下哦，琉璃台。然后小黄金起床，哇，好，那我们上呢？他决定要来做一件事情。我们上觉得呢，他对沙水思念已经到达一个极限了，他绝不能再这样下去了，所以他决定呢，他明天要约沙水出门啊。究竟沙水会不会答应我们上的邀约呢？不知道了。我们上是来传一封 line 哦。传一封 LINE 给沙雪，先不要好了，我们需要有点紧张啊，这么多天没有跟沙雪讲话了，不知道沙雪是什么样子呢，我们需要有点紧张，还是先不要传简讯好了。好，先洗澡吧。啊，等一下，洗澡之前呢，我们先喂小黄金，给小黄金吃他最爱的火腿去三明治，喂他吃一下哦。顶上，我们小芦笋刚刚生病了吧？还是脏而已，我只是脏而已。好，我们先喂我们的小黄金吃东西。然后呢，喂他吃东西之后呢，我们上帮小芦笋洗澡。上真的好忙哦，超多人要照顾的，一人一狗，还有自己，感觉上快忙不过来了。对啊，好，就帮小芦笋洗澡，因为他真的太脏了，帮他洗一下。上次被他吓坏了，小芦笋还离家出走，小芦笋一定觉得说他被忽略，想要离家出走。好了，小芦笋乖乖，我们上帮你洗澡，洗那么脏，自己都还没有洗，就先帮你洗啊。看他多爱你，不要逃跑咯，好不好？那我们上帮小芦笋洗一下吧。洗完之后呢，还帮小黄金洗澡，然后还帮自己洗澡，全家人都要洗香香。因为明天呢有重要事情要做，明天我们上呢决定他要来约沙水出门，希望沙水会答应，希望。好，我们帮小芦笋洗好咯，那我们帮我们小黄金洗嘛。我看一下小黄金有没有脏脏，有点脏脏，哦，还要哭哭。好，不要哭哭，小黄金乖乖啦。哎呀，爸爸也超忙的，好不好？你体谅一下吗？好，那我们需要呢，抱抱他。嗯，要怎样呢？给他讲话一下好了。先叫小黄金说一下，请跟谢谢。啊，对，我们需要呢，要叫小黄金讲妈妈。我们需要跟小黄金说，明天呢，我带你去看妈妈。不知道你还记不记得他呢？小时候婴儿时候，小黄金有被沙雪照顾过吗？应该还记得沙雪吧？像刚才说，明天呢，我带你去见妈妈，我们来教你怎么讲妈妈，快点，跟着爸爸一起讲一遍。小黄金会讲吗？不知道了。小黄金的表情一脸疑惑。哇，小黄金蛮开心的，感觉小黄金应该还蛮聪明的吧？因为这么小就会生气，会生气代表 他有想法嘛，有想法代表聪明，对不对？自我安慰。好了，那我们上叫小黄金讲话哦，叫他说看妈妈的时候你要说妈妈我很想你啊，快回来吧，叫小黄金讲一下。那我们上叫完小黄金之后呢，帮他洗个澡吧，帮小黄金洗个泡泡浴，来洗香香，不要盘子丢掉，回收掉，不是丢掉。来吧，上过来帮小黄金洗香香，洗干净之后呢，明天准备去见沙雪了，有点紧张了，我们上就有点紧张。好，洗好了，洗好了，换我们上就要洗澡了，上自己真的超脏的。好，小黄金你很独立，你超乖，你可以过来这里练习上厕所吧。好，过来吧，父子一起上厕所，这画面有点妙啊。怎么样，小芦笋你要加入吗？你要洗上厕所吗？
小鹿是想散步，好知道知道。为什么今天有点忙碌啊？有点忙不过来，大家散步啊。等一下上完厕所之后呢，看能不能带小芦笋去附近散步一下好了。那我们上洗澡之前呢，带小芦笋去附近散步一下好了。有没有感觉小芦笋非常想要动啊？我超怕它要生病，所以我们上来大家跑一下吧。虽然说自己也臭得要命，你们上超臭的。哇，外面下雨哦，真的。真感觉这个地图超容易下雨啊，无时无刻在下雨，有一种忧郁的感觉。我们上带着小黄金一起跑步。小黄金乖乖，带你跑步了，不要再昏倒生病呕吐哦，吓死人了。其实这样看一下，真的觉得这地图非常漂亮了。我觉得所有地图里面呢，目前的话我最喜欢第一名，第一名应该是都市那张地图吧。第二名我感觉就是这里了，湖帮湾真的好漂亮哦，超美的。带小芦笋去散步，跑过来，感觉好温馨哦，有一种回忆的感觉啊，回忆当初我们上跟小芦笋在这里，对不对？啊，我知道了。其实呢，我们上应该也做一件事情，既然要重温旧梦，就应该重温到底，对不对？大家还记得吗？这地方是哪里？这里呢，是我们上的厕所啊，露天厕所。好来哦，我们上来重温旧梦吧，我们来洗澡。是的，其实我们上呢是第一个在雨中洗澡的人呐、啊。那些兽医真的是太没有自己的想法了，太没创意了，都是学我们上的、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上医怎么洗那么快？怎么了？有人吗？谁在偷看？啊，给被蜜蜡阿姨吧。上你洗太快了，没有洗干净吗？还没有，好，你再洗一次，不够干净啊。好，我们上再洗一次哦，快点洗干净，洗香香，把身上所有污垢让大自然带走吧。超级亲近大自然，你洗好了吗？有了，差不多了，好，回家了，回家睡觉啦。我们小黄金在干嘛呢？小黄金还不睡觉啊？小黄金其实不太累，好，小黄金自己去玩吧，乖去玩玩吧。那我们上的话睡觉了，上超级累，累到快受不了。哇，结果我没有安全上嘞，回家之前先昏倒了，家就在那里啊，你不能忍耐一下吗？忍耐一个10公尺之类的。好，不行。好了，那我们上等一下昏倒完之后呢，快点睡觉吧，休息。我们小黄金呢，玩娃娃，好舍不得小黄金长大哦，超舍不得的。哇，小黄金超开心啊，因为洗完泡泡浴心情超好，好，太棒了，看小黄金开心，我也觉得超开心的。那我们上呢，赶快来睡觉吧，睡饱有体力，明天好整理花园，顾狗狗，顾小孩，然后去见重要的人。哇，小芦笋已经来了。小芦笋为什么要叫？乖乖不要叫。好，我们需要叫他。我们需要跟小芦笋说，乖乖，狗狗乖，不可以乱叫。爸爸很累啊，不要叫。好，给他讲一下哦，然后再继续睡觉。叫一下小芦笋。哇，我发现这洒水器啊，真是自己打开啊，好像是时间到了需要浇水，自己打开，大家看，默默关起来了，这其实也算蛮方便的。哇，玫瑰园怎么这么漂亮？我看到的不是玫瑰，我看到的全部是满满的模拟币啊，超开心。好，我们上午睡醒了，睡醒之后呢，先吃个东西，我们吃个快餐就好了，不要浪费时间，我们吃鸡块，我们叫个欢乐颂哦。打电话给麦当当，叫一个欢乐颂。哇，我们上麦当当的欢乐颂鸡块来了，20块鸡快餐啊！看得我都饿了，怎么样，好吃吗？嗯，其实这个是从微波炉里来的。好，没有啦，好吃一下吧。吃饱之后呢，我们要来整理我们的花园。哇，超开心！我们要那个吗？我们要全部超级修剪吗？还是要再种一些？其实感觉可能不用再种一些了，如果要种的话，这里了，这里肯定再种一些，其他地方感觉差不多了，有点满了。好，我们等一下过来修剪一下哦。好，我们上吃饱了，来吧，来一个超级修剪，我看一下，我们两个超级修剪呢，哇，有种很满足的感觉。芊芊，全部飞过来吧！哇，这个模拟币飞起来，真是让人感到最满足的心情了。真的好有爽快感哦，不是我要讲。好，我们再来哦，这区芊芊过来吧。哇，模拟币飞起来，
今天是什么万圣节啊？还有这一区，我们再折过来。所以在有自己的时间，跟我们现实生活中的时间有点像啊，对不对啊？接近十月的时候，十月底，这边超级休闲，来休闲一下。哇，钱钱飞来，好像讲什么咒语啊？讲了咒语，钱就飞来了，超好笑的。这什么声音？这啥语气化了？真的啊？好，我们结换新的好了。好，这边也是啊，钱钱飞来。哇，魔影币飞起来。这边还有啊，这边我们再来收钱。然后等一下还有除草，这什么东西在发臭啊？这边有土垃圾是不是？对了，好，这土垃圾我们回收掉哦。啊，等一下，怎么是天花板？好，这边土垃圾我们回收掉哦。然后除草吧，这边有一些杂草除一下。然后我看一下这什么东西发臭，又是垃圾哦。那些地精就留了超多东西给我们的，可恶的邪恶地精。所以我们到底赚了多少？我记得我们开始是7万多，快8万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赚了快2万吗？玫瑰快2万啊。其实如果说我们再花点时间再种一排玫瑰的话，搞不好一次收钱可以10万呢、啊。就是目前这样的一个分量是大概2万左右嘛，所以如果我们再种一些，在前面这里再种一些的话，搞不好机会到10万呢、啊。可是我不太想要种前面，因为种前面我感觉有点破坏这个家的美感，不是说那么美观，对吧、啊？我们上也非常开心啊，赚钱果然是件很开心的事情。好，我们上呢花园整理完毕了，我们上呢灌个小黄金说，今天呢我们有重要事情要做，你还记得昨天我教你要说的话吗？小黄金还记得吗？还记不记得看到妈妈要说什么呢？小黄金要跟她说，妈妈我超想念你的，你还记得吗？我们需要呢再对小黄金复习一下哦，告诉她看到沙水时候要怎么讲。哇，小黄金感觉学得非常快啊，超厉害的。对了，因为冬天到了嘛，所以也需要呢加了一件新的冬天衣服，她穿的这件呢就是新的冬天衣服，她加了一套哦。